今天做了我们这边特色的小吃糖皮果子，外皮是焦香酥脆的，里边是松软香甜的。喜欢的朋友们和我一起来做吧。300克面粉中加入5克脆皮油条粉、3克酵母粉、5克白糖，再打入1个鸡蛋、170克温水，搅成絮状。手背上抹油，下手揣面，揣至表面光滑细腻，盖上保鲜膜，醒发至2倍大。我们再来调个糖皮面。50克红糖加入30克温水，食用油20克，15克蜂蜜，再加入85克面粉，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醒面。把醒发好的面整理成长条，再揪成等份的面剂，整理成圆形，再把一份糖皮面放在白面团上，整理成一个圆饼，切3刀。锅中油温70%热，下锅炸，飘起来，用筷子旋转按压，让它受热的均匀，膨胀的就越大。炸至一面金黄，翻炸另一面，炸至2面金黄熟透，这个糖皮果子就炸好了。外皮是香甜酥脆的，里边是松软空心的。喜欢的家人们双击收藏试做吧。